今天我这瑶香啊，给大家伙介绍这个草药啊，你一定要认识它。那么这个草药叫什么呢？在咱们瑶香叫白背风，是72风当中一风。另外它有另外一个名字叫什么？叫博古丹。那么这个白背风是马钱科醉鱼草属的植物。那么这个植物很有特点，我给大家伙介绍一下啊。那么首先我们看它的叶子啊，它的叶子是什么形状呢？是狭卵圆形的，而且呢，它的叶脉很清晰，而且你看正面和背侧它叶子的颜色不一样，你看这是绿色的啊，这个就稍微发一点白了啊。而且呢，在对生的这个叶之间会长出小叶片啊，而且这个小叶片依然是对生的。而且大家伙注意，这个像麦穗一样的东西就是白背风的果实，但是大家伙注意，它略有小毒，所以咱们在发现这种草药的时候，这个一定要找行内的人啊去合理的处方运用，自己不要擅自乱用，有的时候可能是适得其反。所以大家伙注意，这个我们在草药的使用上要对症入药和合理用药，才能为我们健康助力啊。所以我们说瑶族的72风之一白背风、博古丹，我们认识了吧？